在三亚有一个地方，每次来都一定会去打卡，就是亚龙湾热带天堂森林公园了。打卡森林公园必须换乘景区的电瓶车，沿着山路一直往上，会看到超美的海景。第一站停在木栈道上，这个地方真多人拍照打卡，很多电影取景地都在这里呢。如果你有印象的话，早段时间李现《亲爱的》就在这里拍呢。排队走过去后，会来到森林公园超级惊喜的彩色玻璃球，这一片都是全新的区域。走在上面眺望海景，再找几个好机位拍几张，好爽呀！山顶公园里除了特色十足的步行街，还有一个最高的制高点，我不会告诉你们，上面真的超级凉快的。这个位置真的超级无敌凉快的，就是我觉得进来森林公园转了一圈之后，这里是最凉快，因为它这个是最高点了，那就是人特多。在山顶公园，记得去看看《非诚勿扰》的取景地，漫步在安静舒服的小木屋里，看看窗外的风景，这样舒服的好日子，难怪大家度假都爱住在鸟巢酒店里呢。如果有时间，记得去看一次 3D 电影，做的实在太真实了，简直亲临其境的感觉。如果你还想玩点不一样的，记得参加森林公园里的丛林穿越，时长1个小时左右，各种滑索、攀岩、高空单车项目，1秒钟变成野人了。运动之余挑战你的胆量，你敢来吗？